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产玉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剥皮葡萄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棒棒猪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糖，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马桶糖，先把这个跳跳糖倒进去，把这个棒棒糖打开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手机糖果，我们再转一次，彩虹豆。